弟兄姊妹平安，今天是2025年的10月11号。今天的经文是诗篇111篇，民数记12章第1节到15节，路加福音第5章12节到16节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主若肯。主若肯在福音书当中是一个医治故事，受医治的人对耶稣基督所说的话。这个看起来听起来是非常平凡的一句话，却有极深的信心功课。原因是从一个深重并且渴望得到医治的人口中说，你若肯。这个等于是将自己所有的希望放弃，然后全然交托在其他人的手上。这是一个信心的功课。我们回想看看，你若肯跟我要得医治，这个功课之所以会很难，是因为许多人根本不愿意放手，不愿意尊重上帝的主权。民数记12章第1节到15节提到的摩西的姐姐与哥哥，他们出口批评了摩西，甚至认为上帝让他担任以色列的领导者是不对的。摩西娶了一个古时的女子为妻，米利暗和亚伦为这件事情批评摩西。他们说，难道上主只借着摩西说话吗？他也不借着我们说话吗？这话上主听见了。摩西是一个谦虚的人，他比世上任何一个人都谦虚。上帝突然对摩西、亚伦、米利暗说，我要你们3个人到我的圣幕这里来。他们就去了。上主在云柱当中降临，站在圣幕的门口，叫他们亚伦、米利暗，他们2个就站出来。上主说，你们听我说，你们当中有先知的时候，我在异象当中向他们启示我自己，在梦中向他们说话，可是我和我的仆人摩西说话却不一样。我派他管理我所有的子民以色列，所以我和他面对面说话，清清楚楚，不用谜语。他甚至看见我的形象。你们怎敢顶撞我的仆人摩西呢？上主向他们发怒，因此他离去。云彩从圣幕上移开的时候，就对摩西说，米利暗的皮肤忽然间长了麻风，变得像雪一样的白。亚伦看见他长了麻风，就对摩西说，我主啊，请不要因我们愚昧犯罪而使我们受这样的惩罚，不要让米利暗像一出母胎就烂掉一半的死胎一样。于是摩西向上主呼求，上帝啊，求你医治他。上主回答，要是他父亲吐口水在他脸上，他也得忍受7天的羞辱啊，所以要把他关在营外7天，然后才带他回来。米利暗被关在营外7天，人民等着他回来之后才拔营。我们看到后来上帝让米利暗忽然间得到了麻风病，亚伦一看见了，就向摩西求情，才表示愿意尊重上主的主权。耶稣基督在一个城遇到了一个患麻风病的病人，路加福音第5章12节到16节记载了，他看见耶稣基督的时候，就跪下祈求主，这样说道。有一次，耶稣在一个城里，那里有一个全身长了麻风的病人。他呢，一看见耶稣，
就俯在他的面前，求他说：主啊，只要你肯，你能够使我洁净。耶稣伸手摸他，说：我肯，你洁净吧。他身上的麻风立刻消除了。耶稣吩咐他说：不要把这件事情告诉人，直接去见祭司，让他去替你检查，然后你按照摩西的规定献上祭物，向大家证实你已经洁净了。于是耶稣的名声越发传开了，一大群人聚集要听他讲道，同时希望他们的疾病能够得到医治。耶稣却退到僻静的地方去祷告。因此那个人说：主啊，若你肯，他的麻风病就得到医治，并且得到了犹太官方的认证。诗篇111篇。要赞美上主，我一心一意要感谢上主。他在他正直的子民聚会当中感谢他。上主的作为多么的奇伟，凡喜爱的人都愿意明白。他的作为充满了尊荣威严，他的公义永垂不朽。上主使我们记得他所行的奇事，他有恩惠，充满怜悯，他赐食物给敬畏他的人，他永远记住他所立的约，他向他的子民显示大能，他把异族的土地赐给他们，他一切的作为都信实公正，他的诫命确实可靠，他的命令永远有效，按照信实和公义奠立他的救赎，他的子民与他们立永远的约。他神圣可畏，敬畏上主是智慧的开端。他赐明智给遵行他命令的人，他应该永远受颂赞。时常我们会软弱，我们也经常骄傲，不愿意顺服上帝。求主帮助我们坚定的相信，将生命的主权交给主。主若肯，我们就得医治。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求，阿们。